姑娘，你可想好了，你会失去如此这几百年来的记忆，你会忘记他，他也会忘记你，即便如此，你不后悔吗？我不后悔，万事不能两全，我只能如此。你若是决定了，就去吧。三生，可曾记得江畔湖海？可曾记得你踏入生死之门那一刻？我只记得你说过不会忘，不会放。你说愿等来生之缘，你我长相厮守。问妻，可愿伴我红尘，相守不离？你说若有来生，我便有生死相许。奈何桥，彼岸花开。木头亭旁三生石，刻有前生，今是来生。此刻，你我便要分离。我曾经承诺，生生世世不离，你却独自离去。如今我一人独守着坟墓，只盼来生再相聚。见骨如何？他怎问？你是否愿意忘却今生的爱恨情仇，从此不再挽留，跳入忘川河？如今我也踏入生死之门，但却寻不见了你的踪影，你去哪儿了？转身那一刻，流下了眼泪。我不想饮下这孟婆的汤，不想忘记你的模样，但已没有回头路。看着满满一片鞭花，仿佛我体会到了你来过的气息，好温暖，好熟悉。我只能盼，只能求，狠心饮下忘情水，盼着来生与你相遇。百年之久，我还在等，一人坐在奈何桥上，好冷，回忆着曾经我们的一切。